牵出来小，看这驴的驴蹄子，老驴，9岁的驴，长这样，看着蹄子翘起来，这鼓鼓囊囊的才哪受来着？你看长了一副这驴脸，驴脸就是长，真长。来了，大哥们，开整。去，这么硬啊！让么么哒。好的。没劲儿，硬硬。这绿，摸摸吧，你看这费劲了，蹄子硬，新疆驴的蹄子就是硬，不然就摸摸到好干活。换人了啊！哎，行了。有劲儿啊！人家轻就是好。哟，换人了。来上凳子，来上凳子，快点。来上凳子了啊！看看修了什么样啊？来这。师傅，这个师傅上哪里的师傅？原氏的。师傅，你看用石刀石挺利索。你收好了。回来，师傅。这不哈，不行，这不能弄。练动，我拉不动，我这轻易的练都不顺。没事，插红不插白。蹄子全，这蹄子扛，感觉疼了都，不闹。人家轻就是好啊。真的很好。这样有劲。行了，这完了，蹄子变了，这蹄子小，向前边一点来。我得使力。好的。走。哎，也是这么着上油啊？啊？对。看着你不知道吧？啊，都是这么着上油是吧？好，漂亮啊！完了，师傅，您这地位不保。好嘞，快点！哦，好嘞，别动了。有。不是镰刀锁是吧？不，啊，不是来着。不是镰刀。这是你抽来里头的，这是屋里。
弟弟。这掉面面。对。有的时候跟那都是大事。卖又不合算了，又少卖2斤。没的是，没的。不吃的蹄子不好肚子不肥。对。刚卖2是啥？多少钱来着了？40日那会儿，一个要来这41，要大要这40。哦，嘿，这不得劲儿了。啊，应该在那边是干活的驴。走路拐，你说蹄子这样能不拐吗？你看成什么样了？翻蹄亮掌，外8字儿。脸后蹄子，看那个蹄子，另外那个蹄子啊，往外撇了。看这个，翻蹄亮掌，这个是。拧上鼻子，直接修了，老实的。咦，大板牙，你看看老驴。这蹄子可不好修。双层的。不得劲儿，它。娘逼这。这坑里不？嗯。对你斜歪了点儿。回头。对。哟，哟，站。
怎么这驴里头就没石头了？呀，得绿啊！呀！去！啊，老了很了这驴。啊，老了很了这驴。这差不多，是吧？平了。什么时候买来着？是吧？哦。也不走了，我上两个。对，甩到的，走，对，好。长疯了，蹄子就是长疯了，长成这样。几岁了这驴？老驴。这家伙这蹄子翘的就这么高。嗯。后头你看这个正常，这个撇着了。4个蹄子就1个正常的，这算不算是翻蹄两掌？翘起来将近有20公分。来。哎呀，悄切上来的，1半多。平常见的都是这种的，稍微长一点，稍微歪一点。这个驴可不一样，大家猜猜它几岁了？蹄子倒不硬。硬是不硬。哎呀，我推过来了啊。推吧。推吧。这平了，这平地上。推吧。哎呀，我去，这味儿，这家伙来了，不能靠近，这味儿。看切下来的这个，看看，切下来的这个，兄弟们，7、8年的蹄子了啊，这边拿在手里边平的，对不对？这个麻花一样，再卷成麻花了。这里边还有血泡。最近拍视频、剪视频总是卡顿，特意换了台新设备。如果你也要升级设备，需要周转，可以试试抖音前面里的放心键，打开抖音我的钱包放心键，点击查看额度，最高可借30万，还有不定时的免息活动、返现活动，等资金到位还上就行了。这个蹄子里头还是挺干净，一点毛病都没。有的时候切出来的大长蹄子里头有那血泡了、漏蹄了，什么样的没呀？这个不一样，蹄子还干净的很。里边挺好，是吧？不会。今年还没见过这样来了，是吧？哎呀，这没见过这。这么长来了？有这么长的。穿大蹄来。不能。不能，快点，鱼，哟，就这一个正常。鱼，回来一个鱼。没事。
拧哈。来呗。看住你这标点了，要那绿身上挺喝的。那是小蒙，小蒙那是不。是小嗯，就比小蒙少了。哎，坏了。这是等着血泡的是啊，等着血泡。一切没了应该。流汤呢，看。你看这米粉干嘛的？你看这没这个？哎，切过了。等着血泡呢。这把手卖不着呢。这都卖完了，一个就是买的，一个就是卖的。8月15买这，还1个月还干嘛了？想什么了？还有一个的，就这个你，约不能约，好嘞，约到。蹄子奶白的。挺好，这脚挺好是吧？踢的里边挺好。好了，几岁了这个驴？行吧，7、8岁口。正好跑吧，正好我这走吧。哎，走，跑起来！这得劲了啊！一尺多长的蹄子修成3寸啊！好家伙！哎，走，走2步。走，然后你走。你老家的车很。猜有多长？几年没修来着得。切下来1半多。你不谈？啊，这个是得有吧？这个没。这没有啊？没。坏着了。你看这是这个，行吧？哦。这都是还有不整，受了手了。就下次都冲进去。走了，就这吃劲了。没呀，两边使劲儿。你丢这后头，长一段吃劲了。驴走了，走不了多少，你站不稳。老驴也是。应该是老驴。长这么长，你说得几年来着？你没得3、1年，碰不了这个样。今年这6 3年可长不成这样。切不掉，不要切了。切不掉，这切了，你把你切回来。不会利了，不会走了。约，好了，约，赶上你，约，好了，约，
得烘着，它得烘着这驴。对，得说好了，不说好了它不配合。师傅，你捋就捋吧，嘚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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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你到底是走还是听的？哎，你是不懂得的，一个地方一个驴，你他妈他这样不坚持了。你知道这是哪个驴啊？哎呀，你这驴它。其实他也知道这是给他感冒了。已经买掉了是吧？你买的这驴得不了，肉底儿长满了。小红人。那就是那形成的血泡，就是那。蜻蜓之火可以燎原。这是我的这血泡。血泡。驴这应该就是没修过旗子。哎嗯，呦。师傅一会儿看看几岁了？这看看几年不修了？你这哪个几岁口你知道呗？这不是？哎，这给知不道？啊，知道。哦，一会儿就弄到那个，我再弄到台北来，这样。哎，记那干嘛？你记那个你不懂啊？啊？你不懂啊？我不懂啊。我。他是几岁口？那你买的时候你怎么着的？记那个没有用。你记那有嘛用啊？你买时候他比来买诓你，是吧？我在刚买时，哪知道哪一个是几岁口？老了。光了，光了。一口老花腿手。哦。这就是包年没修了，这就是。哦，中期断了。哦。中期断，包岁大。走了，这一会儿。完了，不知道该买哪个胶了。对。他人都还差了。对。还不习惯了。对，还不习惯了。还差了，你看，还一抬的。这腿扎不直是吧？太阳的时候来梯子了，好像是。梯子。来，那出来了，看看。滚！这个出来啊。全弄了。哪出弄了？看见啊，我就不知道。看这个。再弄是吧？啊，肉垫子拉了。哎呀呵，小头这么流汤了，红着了上小。小头带那个窟窿，上头也坏，小头也坏。刘文，这得冲冲啊！得冲冲。哟，哟。哟，你。刘文。哟。哟，哟，
约约约约约约。拐了多长时间了？下一个这一天天吧，老鼠标的话推送的大一天天，大3天。不管用，不管用不的。这驴呢这样，一小雨有的时候就有漏气儿，瞎了样了就。约，好嘞。别屁股摸你，约。师傅准备药了，都说师傅治这个拐驴用药简单，驴的抗病能力强啊，简单治疗一下就行。1只耳朵的毛驴儿，这个驴以后要是卖驴头的话，肯定会便宜不少。从肉垫子一直烂到脚尖了，给上头通着了是吧？这踹这他这样兜里是吧？啊，把它抠嘎的，使劲的，把这病灶都弄出来。人活得快。对，约，这知道他这。你看这网络的妹子，这稍微一下好。啊，对。他不会电池了。我冲上的口，不是冲上的口的啊。啊，冲上的呢。这个干嘛去不是？一谈命下好。哦，叫回来了。约。